本来你说一个一应该再说个二，他说说个一就说个五，这就叫啊不次第了啊，在这个二三四都没有了啊。这个理论呢也要有好几个好几层理论啊，比如说说这个第一个理由什么，第二个理由什么，他第二个理由没说就说第七八个去了啊，把这个就都忘了，这就叫没有次第。那么现在讲的有次第啊，有次第也就是啊，从这个长行一行一行讲完了，又讲了重诵，重诵一句一句的讲完了，又讲这个长行，这就叫次第啊。皆悉来听啊，这一切的天上的天龙八部啊都来听来了啊。记住龙和这个龙，这个龙啊，单说一个龙，这就是男龙啊，这龙女，这是女龙啊，女龙也有男的也有女的，所以在这个为什么不说龙男呢？因为单说一个龙字，这就代表他这个男的本性了，就是说的男的，就单说一个龙字。那么要说龙女，这就是女龙啊。夜叉，就是那个速疾鬼啊，又会飞，又会跑。夜叉女和那个夜叉的女，夜叉也是，单说一个夜叉，这就是男夜叉啊。要说夜叉女，这就是个女夜叉啊。女夜叉很不好看的，男夜叉女夜叉都不好看的，不像那个男修罗是丑啊，女修罗就是生得很美丽的，不是的。这个夜叉无论男女都很难看啊，是那个像夜叉，像夜叉就是表示太丑陋了啊，一看见就把人都吓破胆了，把人的胆都给吓落了啊，甚至于把人吓死啊。钱塔婆，这个钱塔婆是玉帝那儿的药神，你们都听过很多次了。钱塔婆女啊，又有这个钱塔婆女；恶修罗，又有这个恶修罗女啊；迦楼罗，就是那个大鹏金翅鸟；迦楼罗女啊，就是那个女的迦楼罗。紧诺罗是药神啊，紧罗罗女啊，摩诃罗切是那个大蟒蛇，摩诃罗切女是那个女的大蟒蛇啊。微听法故啊，这个天龙八部虽然那个药夜叉那么丑怪呀，但是啊，你这说法说的深妙声音呢，他们都要来听法的，都要来听法啊。接来亲近，又来亲近那个法师，恭敬供养他啊，回头跟常常给这个法师叩头，回头供养这个法师。供养什么呢？回头供养这法师的这个甘露啊啊，他跑回头跑到天上那去偷一点甘露回来，就供养法师啊。你们回头到那地方去要的也不一定，不一定是偷的。那么各位不要瞧这一类的行为，不要以为啊，我出去偷一点东西回来供养师父，这是不可以的。为什么呢？你要这样子，你也犯了法了，我也犯了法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
你这个东西是偷来的，这是犯戒。我受这个偷的东西，这是啊，变成一个受贿的，就是他贪赃受贿，就是啊，这种人家那个贼偷东西偷来，没有地方放，放到你那地方来，这你就这是受赃受火受这个赃了。哦，哎，所以呢，我不受这种的供养。那么幸亏啊，现在没有这样的弟子，所以我预先呢告诉你们，不然的时候，如果有没有法子供养师父啊，我偷点的东西来供养师父，大约也不会，这也有功德吧？这是没有功德，所以。今天呢，借着这个机会呢，把这个道理给你们讲一讲。那个济公呢，中国有一个恶罗汉，济公禅师，这个杭州，他专门叫他徒弟偷，专门叫他偷。偷谁的呢？偷师叔的，偷师大爷的，偷师伯的。啊，这个济公他也有一些师兄、师兄、师弟，啊，说你们要没有钱去这些偷你这个old uncle young 的 uncle 这师兄师弟，偷他要偷他师叔的东西去，不要到外边去偷。我现在叫你们也不要到外边偷，也不要到里边偷，就不要偷。你们叫他徒弟偷他的师兄师弟的这个钱呢，就因为他师兄和师弟把钱看得太重要了啊，就是认识钱，所以他叫不能舍，他叫他徒弟偷，他偷他是师兄和师弟的钱。悉比丘，比丘尼，优婆塞，优婆夷，国王王子，群臣眷属，小转轮王。大转轮王，七宝亲子，内外眷属，乘其宫殿，去来听法，一世菩萨善说法故，婆罗门居士，国内人民，尽其行受，随侍供养，有诸声闻辟支佛菩萨诸佛，常要见之。世人所在方面，诸佛皆向其处说法。既能受持一切佛法，又能出于深妙法音，而是世尊欲从玄此意而说偈言。前边这是天龙八部都来亲近恭敬供养这位讲说《法华经》，受持《法华经》，读诵《法华经》，书写《法华经》这位法师，不但天龙八部，还有这个比丘，出家的男人，比丘尼出家的女人，优婆塞在家的
近视的男人，优婆夷他们在家近视女人，近视三宝。果王的果啊，这是一个有皇帝的一个国王的国王。这个国王啊，有大的国王，有小的国王，又有王子，有国王就会有王子，所以啊，有王子啊，既然有国王王子了，又有群臣，一般的大臣眷属和呀群臣的眷属和国王的眷属，小转轮王由这个王于益州的，这叫小转轮王，有王于二州，这叫同轮王，有王于三州的，这叫银轮王，王于益州呢，这叫铁轮王，有大转轮王，大转轮王呢就王于四州，东胜神州、南瞻部州、西牛贺州、北俱泸州，这四州四大部州。他有七宝，又有千子，这个转轮圣王啊有一千个儿子，内外眷属，他呀所有的眷属，内外眷属，乘其宫殿，又有啊这个天人呢坐着他那宫殿俱来听法，同时啊一起来到这个法会来听法，一世菩萨善说法故。为什么这天龙八部、转轮圣王他们都来听法呢？就因为啊，这个菩萨善说这个妙法莲华经，说的非常之妙，所以他们都来了。婆罗门，婆罗门呢是梵语，翻译过来就叫一个清逸，就是修净清净后的。修清净横的一个后人居士啊，又有啊在家的居士，国内人民，所有的一个国家里边的人民，尽其行受啊，尽他这个生命啊这个时候啊，随时供养，随着来供养这个说法华经这个法师。幼诸声闻，幼者呀一切的声闻也来听法，一切的必知佛也啊，声闻呢必知佛菩萨诸佛常乐常要见之，那么声闻也欢喜见这位法师，必知佛也欢喜见这位法师，菩萨佛啊都欢喜呀、很好要啊来见这位法师。世人所在方面，就是啊这个说法华经这个人所在的这个地方，诸佛皆向其处说法，十方的诸佛都对着这个人呢所住的地方来说法，说法啊，这个人呢还能受持这十方诸佛所说的法。什么叫十方诸佛都向皆向其处说法呢？好像
这个受持法华经，这法华经是十方诸佛所说的法，那么他受持法华经，这就是十方诸佛结相其初来给他说法，既能受持，他对法华经呢一字一句啊都能受持，一切佛法那么受持一切的佛法，又能出于深妙法印，他又能用这个很浅显的道理来把这个深妙的法印呢都给讲说出来。儿时世尊与重玄此言说偈言，当儿之时啊，释迦牟尼佛因为悲心切切呀，所以也不怕麻烦呢，就再用偈颂啊把这个道理再说一遍。舌根经，众不受恶威，其有所失谈，气皆成甘露，以身经妙声于大众说法，一诸因缘于引导众生行，闻名闻者皆欢喜，摄诸上供养，诸天龙夜叉及恶修罗等，皆以恭敬心而供来听法，是说法之人绕于一妙音，遍满三千劫，随意即能知，世人舌根净。这个受持法华经，读诵法华经，解说法华经，书写法华经，为他人讲说法华经，这一位法师他的舌根呢得到清净，终不受恶味，因为他自己呀自性清净了，所以一切的恶味不但不能转他这个舌根，而且啊被他舌根呢给转变了，一切的恶味也变成妙味，其有所食谈，他呀所吃的东西无论吃什么细节成甘露啊，都变成甘露味，都啊变成最上的醍醐妙味，以身境妙声，他说法呀以这种啊不可思议的清净妙声啊啊与大众说法，给这个大众啊来讲说妙法，一诸因缘语，一啊他用种种的因缘，种种的譬喻啊，种种的譬喻引导众生心的，
他呀、来引导众生的心，引导众生心向于佛道，向于佛法，引导众生心来发菩提心啊，成就佛果，闻得皆欢喜。这一位法师，因为他所说的法是深净妙音呢、所以闻者呀都发生一种欢喜心，摄诸上供养啊，那么一切众生啊，就啊预备这种种的最上的这种供养，来供养呢这位法师。诸天龙夜叉，所有的一切的啊，天龙麻布和夜叉等等啊，极恶修罗等和这个无端正这个恶修罗啊，啊，皆以恭敬心，他们本来都是啊，好斗争心坚固啊。现在啊，因为这法师善说诸法，所以他们也都把这个嗔恨心啊变成恭敬心了，所以皆以恭敬心而恭来听法啊，来到一个这个法会啊，来听说听这个佛法。是说法之人，这个说法的人呢，绕于一妙音，他要是如果想啊，说我现在呀、用这个我想用这个不可思议这种的微妙的音声啊来说法，遍满三千界，我这个声音呢能充满到三千大千世界这么远啊，随即能至啊。他只要这么样做一个观想，说我这说法三千大千世界都听见我这个说法的妙音了，那么三千大千世界即可以叫做听见的这种说法的妙音。要转轮王及亲子眷属合掌恭敬心，常来听受法。诸天龙夜叉罗刹毗舍舍，以欢喜心常要来供养。梵王、梵天王、魔王，自在大自在，入世诸天中，常来至其所，诸佛及弟子闻其说法音，常念而守乎，回时为现身。这个有大转轮圣王，就是金轮王，这小转轮圣王就是他即银轮王、铜轮王、铁轮王，即千子眷属。这个金轮王啊，他有一千个儿子啊，那么有多少个太太，有多少个这个皇后，就没有讲，他也很多啊，及千子眷属和他一千个儿子，这些眷属合掌恭敬心。转轮王和他这个一千个儿子都合起掌来，生出一种恭恭敬敬的心来听法，
常来听受法，他们常常啊来到这个法会来听讲说佛法。诸天龙夜叉，这个三界诸天呢，和这个天龙和夜叉，天上的龙，夜叉，啊，夜叉就那个以急速鬼，跑得很快的那种鬼，罗刹毗舍舍，罗刹呢，也是一种鬼的名字，叫罗刹鬼。这罗刹鬼呀，罗刹是梵语，翻译过来叫暴恶鬼。暴恶就是脾气很暴躁的，脾气很大的，又恶，所以叫暴恶鬼。毗舍舍，这毗舍舍也是一种鬼的名字，翻译过来呀就叫贪精气鬼，就是啊专门吃人这个精气神的。他晚间呢，他遇到男人他就变成一个女人去啊诱惑这个男人，令这个男人呢生出一种欲心来。要是遇到女人呢，他就变成一个男人，令这个女人呢也生出一种欲心，叫他把这个人这种精气他就给吃了，他专门吃这个东西，这叫贪精气鬼。这种鬼呀是很厉害的，所以我们修道的人呢，这思想一定要清净，一定要正确，也就是这个，你要不清净啊，他就来呀，偷你这个宝贝来了。一欢喜心，这种鬼本来他不生欢喜心，他总有一种这个嗔恨心。可是啊现在他因为这个法师说法说得妙了，他也生了欢喜心了，常要来供养。他不但生欢喜心，而且常常呢发愿来供养这个法师。梵天王、魔王，这个大梵天王和这个六欲天的这个魔王也都来供养，自在大自在，这自在天和大自在天，就是那摩西首罗天，入世诸天中啊，像前边所说这么多的这一切的天上的众生，常来是其所呀，常常啊来到这个讲经说法这个法师啊这个地方，诸佛其弟子。这个西方的诸佛和佛的弟子菩萨声闻必至佛，声闻必至佛都是佛的弟子，闻其说法音，他听见呢这一位法师这是讲说妙法莲华经，常念而守护，他们常常啊护念这一位讲经法师的这个道场，而且要守护这个道场，回时为现身。回来有的时候啊，那么十方诸佛和佛的弟子啊，还要回着现身呢，来见这个说法的法师。如此常精进，要善男子、善女人。
受持是经，绕读绕诵，绕解说，绕书写，得八百善功德。得清净身，入净琉璃众生席间，七尘净故，三千大千世界众生，生时死时上下好丑，生善处恶处系于中间，即铁围山、大铁围山、弥勒山、摩诃弥勒山等诸山，即其中众生系于中间，下至恶鼻地狱，上至幽灵，所有及众生系于中仙，绕声闻地之佛菩萨诸佛说法皆于中仙，其骰香二世世尊欲成全此意而说一言。佛赐，我再把前边的这个道理再说一次。常精进，要善男子，假设要有啊修行的善男子或修行的善女人，他受持这个妙法莲华经，或者读这个妙法莲华经，或者离开这个经本背诵这个妙法莲华经，或者呀他解说，为他人解说这个妙法莲华经，或者书写这一部妙法莲华经，得八百身功德，他所得到的功德有八百身功德，得清净身，他能得到啊清净这个身体，什么样子呢？入净琉璃啊，就好像啊一个净琉璃体似的，众生喜见，这个一切众生啊都欢喜见这个法师，欢喜亲近这个法师，欢喜听这个法师的说法，其身净故，因为啊他这个身体呀、啊、清净的缘故，没有啊这个染污。为什么他身体这么清净呢？就因为持法华经嘛、啊、持法华经也持戒律，所以他身体清净了。三千大千世界众生，在这个所有三千大千世界啊，这里边的众生，或者生的时候，或者死的时候，或者在天上，或者在地狱，或者相貌生的好，生的美丽，或者相貌生的丑，生善处，或者他们死了生到善的地方去，或者生到恶的地方去，系于中仙的，都在
他这个身体里边呢啊，就好像啊那个照相镜子似的，就都现出来，照出了很多的相。虽然很多的相，但是啊还不混乱，清清楚楚的，每一个相啊都很清楚的，不是啊像我们这个照相镜子照的，有的时候照的相不清楚啊，他照的是非常清楚。即铁围山，听一听是谁？和这个铁围山啊，铁围山的须弥山的外边，大铁围山，还是大铁围山。弥楼山，弥楼山呢就是光明山，摩诃弥楼山，这个大光明山等诸山，这一切其他的诸山，及其中众生和呀其中的所有的众生，细雨中现的，都在他这个身体里边现出来，下至恶鼻地狱。向下来讲，到这个无间地狱，上至有顶；向上面来说，到这个飞飞想出天。所有及众生啊，所有啊，一切的境界和一切的众生，细雨中现，都啊在他身体里边就现出来了啊，也就好像啊，啊，跟你们讲一个现代的比喻，就好像有雷达似的啊。雷达啊，那边来个飞机啊，这个雷达这就看见了啊，所以啊就这么妙啊。那个雷达是用一种科学来做成的，但是这是自己本身呢有这种妙处，就有这种力量。让声闻，回到声闻，回到必至佛，回到菩萨，回到诸佛说法啊，在十方的世界说法，皆于身中现，其色相都在他这个身里边呢，就现出他的形形色色这个色相。而是世尊重宣此意而说偈，当而之时啊，释迦牟尼佛愿意啊再说详细一点这个道理，所以啊用这个偈颂再说一遍。要持法化者，其身甚清净，入鼻净琉璃，众生皆悉见。又入净明镜，悉见诸色相。菩萨于净身，皆见世所有。唯独自明了，于人所不见。三千世界中，一切诸群蒙，天人恶修罗，地狱鬼畜生，入世诸色相，皆于身中现。诸天等空天，乃至于有顶，且为即弥楼摩诃弥楼山。诸大海水等，皆于身中现。诸佛及声闻菩萨等，绕读绕在中，说法细节先，虽未得悟漏法性之妙深，以清净常体一切于中现。要持法华者，假设要修行啊，依照这个法华经来修行，受持法华经这个人，这个菩萨气身甚清净啊，他的身体呀 就非常清净，特别清净，入鼻净琉璃啊，就好像啊那个净琉璃啊那么样子啊，里边也可以看见外边，外边又可以看见里边，
众生皆喜见，所有的众生啊都欢喜见这位啊说法的菩萨，又如净明镜，又好像啊那个清净啊啊一尘不染，没有尘埃啊这个明镜一样。世间诸宰相，所有的宰相啊啊什么宰相来了就召见什么宰相，那么什么宰相去了呢也就没有了啊，所以不留影子在那个镜子里边。菩萨于净身呢、啊、这说法华经，受持法华经，书写法华经，读诵法华经，这位菩萨于净身，他在这个净身接见世所有啊，世间所有一切啊都在他那个清净的妙身里边呢啊能看见，唯独自明了啊，但是啊这种境界是他自己啊能看见，自己明了，其他人是看不见的，愚人所不见，其他人呢也不知道。三千世界中啊，这个在三千大千世界里边呢，一切诸群盲啊，一切所有一切的众生啊，所有一切的境界，天人恶修罗呀、啊，天上的人和人间的人和一切恶修罗，地狱鬼畜生和这个地狱啊，和这鬼恶鬼畜生啊，这三恶道入世诸宰相，所有这一切种种的宰相，皆于身中现的，都在他身里边的，可以显现出来。啊，诸天等宫殿的，所有诸天的那一切的宫殿，乃至于有顶和飞飞翔出天的那个宫殿，那个天人铁威金鼻楼、铁威山呢，和那个光明山和那大光明山，诸大海水等，所有一切的大海的海水，这个。种种的东西皆于身中现的，都在这个受持法华经这个人的身里边显现出来。诸佛即声闻的啊，所有所十方诸佛和这个声闻地之佛啊，佛子菩萨等啊，和这个法王之子，一切的大菩萨啊，绕读绕在众，或者他单独的一个人在那，或者在大众之中说法细节现的啊，这个佛呀单独在一个地方，或者在大众给大众说法啊，说法细节现的啊，都在呀他这个琉璃的身体里边现的。虽未得无漏，虽然他没有得到啊这个无漏，没有证这个圣果，得到这个法性的妙身，法性的妙身，但是他就以这个父母所生这个清净的常身常体，一切于中现，所有一切都在他这个身体里边会现出来的这种境界，但是只有他自己知道，其他人呢是不知道的。佛子常清净，要善男子、善女人，如来灭后受持是经，绕读绕诵绕解说绕书写，各千二百亿功德，一世清净一根，乃至闻一句通达无量无边之一。
且是一语能言说一句一记，至于一月四月乃至一岁，诸所说法随其意取，皆与实相不相违背。绕说虚间经书，至是语言之声一等，皆顺正法。三千大千世界，六局众生心之所行，心所动作，心所计论，皆系知之。虽未得无漏智慧，而其一根清净如此，世人有所思维筹量，言说皆是佛法，无不真实，一世仙佛经中所说。儿时世尊欲成全此意而说偈言。佛赐，我再把前边呢这个道理再说一次。常听见啊，要善男子，假设要有啊修行的善男子或修行的善女人，如来灭后，在将来啊佛灭度啊之后，入涅盘之后，受持世经，能啊受持这一部《妙法莲华经》，要读回得，对着这个经本来读它，要诵回得离开这个经的本子来背诵它，要解说回得呀，为人解说啊，要书写回得，用笔呀、和纸来呀写它，书写它，得千二百亿功德。能这样修心用功啊，就会得一千二百亿功德。为什么能得到这个一千二百亿功德呢？因为一世清净一根，用这个清净的圣一根啊，乃至闻一记啊，乃至于啊听见的一个记诵，回答呀一句，通达无量无边之意。他能以呀通达有的一句一句呀、这个意思义理，他就能明白呀这个全部经典这个道理，不但全部经典的道理，而且呀又能以触类旁通啊明白呀，通达无量没有数量无边之意，那个道理，那个意趣，皆是意义。明白呀啊这个道理之后，能演说一句一句一句，又能啊为他人来演说来讲解啊，这一句
一句的经文或者一个寄送，虽然这一句而能啊发挥出来无量的意，这个无量的意还仍然归到这一句上啊，这个经文以及至于一月，回答这一句啊就能讲一月，这一月呀这是表示大乘一乘十相的法，这一月四月，四月这是说的四谛法，乃至一岁，一岁呢是十二个月，十二个月这是这个代表十二因缘法，诸所说法呀啊，虽然是一句一句这么少，他能以呀、啊、把它合到一切的法上啊，和一切的法都相合啊，诸所说法啊，他所说的这个法随其意取啊，随顺呢这个义理的所趋向啊，皆与实相不相违背，他所说的道理都合乎啊这个实相的道理，合乎啊这个第一义的道理啊，所以呀、啊、才说皆与实相不相违背啊。要说虚间经书，或者他讲说这个是虚间的一般人的这个经书啊，就好像五经四书，这都是虚的经书啊，或者所读的这些个书，这都叫啊是虚经书。治世语言，治世就是啊治理这个世界的这个语言，知生业等，或者呀啊帮助这个生活啊这种职业，就是啊来做生意啊，或者做什么买卖啊啊，能以啊赚钱好维持你的生活，这都叫知生业等。结顺正法，虽然就讲这个虚言的经书和这个智识语言知生业等啊，结顺正法都啊与正法相合，不相违背，与正法呀顺随顺这个正法啊，三千大千世界，这所有的三千大千世界六取众生，就是六道众生心之所行，他们心里啊所行的，心里头啊所想要做的事情啊，心所动作，在心里头啊最初就打这么一个妄想，有这么一个动作，心所细论，那么心里头啊起这些个虚妄的念头啊，虚妄的念头啊，这细论细在心里头没有发挥出来，就是心里头啊胡思乱想的，心里胡思乱想，想什么啊，想一想，哎，我要做个皇帝可不错，回头我会，我要竞选总统，有没有能拥护我呢啊，能有没有人投我票呢啊，本来呀是老年人了，我会不会再做一个小孩子啊啊啊，我再像那一个青年人那么样子啊啊，回到青年人啊，那小孩子说啊，那个老年人长那么长胡子，我要也长这么长胡子可不错啊，就是啊这么净打这些妄想，这都叫戏论，心里头的戏论啊，
有的看说他们大人呢什么都能干，我赶快一点呢也就都什么都能做，这是有多好呢？节气之时，在这个讲说法华经这个这位菩萨，这众生打这种妄想他都知道啊。你看谁未得无漏智慧啊，虽然他没有得到无漏，没有正果啊，而其一根，而他这个圣一根啊，清净如此，得到啊这种清净的境界呀，这种境界是这样。世人有所思维，这个人呢，他呀是有所思维，他所想的啊，和他所筹量的，他想干一个什么事情，言说皆是佛法。他所除非不说出来，说出来都是佛法啊，说出来都是妙法，不单是佛法，而且是妙法，不单是妙法，而且还是不可思议的一种法啊，这种不可思议的境界啊，为什么呢？他得到就是因为他受持法华经嘛，无不真实，他所想的都是真实的，人家是他妄想的，他想的就是真的啊。你看很不公道的，不是不公道，这最公道，因为他受持法华经。你为什么你打妄想也不成事实呢？就因为你不受持法华经。你要受持法华经啊，哎，那就是你所想的、所说的、所做的也都是真实啊，一是仙佛经中所说。那么这个法师啊，他是一举一动、一言一行啊，但有缘说都是实相妙法，他所说出来的都是真实的法。这也是啊，仙佛呀、以前那个佛呀，的经中啊所说出来的道理。他虽然呢没有完全把这个全部《大藏经》都看完了，但是那些个道理他已经都有了。所以啊，为什么他都有了？就因为这个得到法华经，受持法华经这个不可思议的这种妙处，所谓啊这三昧，这个妙三昧，这种的三昧是啊人所想象不到的。儿时世尊，当然是时啊释迦牟尼世尊欲重宣此意啊，他可认为这个道理呀、是非常的妙，所以呀、他再把他用寄送来说一遍啊，说一说这个道理，因为他太妙了。世人一清净名利无着慧，即此妙一根之上中下凡，乃至闻一记通达无量意，四谛如法说，越四月至虽是世界内外一切诸众生绕天龙其人夜叉鬼神等，其在六曲中所念绕干中吃法华之宝，一时皆悉之，十方无数佛白服庄严香，为众生说法，细闻能受持，思维无量意，说法已无量，终时不忘说已持法华故，
系之诸法相随意时次第，答名字语言入所知言说，此人有所说皆是先佛法，依言此法故，于众无所谓。是法化经者，一根净绕丝，虽未得无漏，先有入世香。是人持此经，安住西游地，为一切众生欢喜而爱听，能以千万种善巧之语言分别而说法，持《法华经》故，世人亦清净。这个人呢，他的一根呢得到清净的上一根，名利无着慧啊，他这个一根呢也就非常的有智慧，又聪明又有智慧，无着慧，没有这个污浊和染污和这个污秽，就是非常清净。以此妙一根，以此这个圣妙的一根知上中下法，他知道啊一切上中下的这个佛法，乃至闻一记，乃至于啊他就仅仅的听见这一首的记诵，通达无量义，他就开悟了啊，就看这一首记诵，他赫然就开悟了。这开悟了之后，就通达一切诸法实相，就啊深入经藏，智慧入海了，次第入法说。他说法呀是啊次次地地的，那么有条不紊的说的，不是说那个杂乱无章的，他是有很次第的说出这个法，越思越智碎啊。他说这一个记诵啊，回者能可以讲说讲一个月，回者呀可以讲四个月，有回者可以讲一年啊，这一个月就是实相的大乘法，这个四个月就是说的这四谛法，是至岁呀，就是说十二因缘法，是世界内外，这个三千大千世界的内和外啊，一切诸众生，所有的一切众生，绕天龙及人，或者天上的天人，回的龙，回的人间世间的人，回的那个素鸡鬼和其他的鬼神等等的，其在六曲中啊，所有在这个六道轮回里边这个众生啊，所念要干种啊，他所想念的有多少种他都知道啊，哪一个众生愿意做畜生，哪一个众生去愿意做牛，哪一个众生愿意去做马，哪一个愿意去做这个鸽子，哪一个愿意去做鸡呀、鸭啊，做狗啊，做猫啊，做老虎，做狮子啊，都是他都知道。这所有众生的心呢，绕干种心，他如来悉知悉见，如来悉知悉见不出奇。那么这个即受持法华经这个人他也知道，所以啊真是不可思议。持法华之报是什么道理，他能知道这么多的事情呢？就受持法华经得到这种的果报，得到这种的报酬
他一时解取之，他在同时同一个时候，对吧，所有的众生啊，这种种的心念他都知道，十方无数佛，所有十方啊无数这些个佛，白福庄严相，对吧，做这个三七修福会啊，百劫众相好啊，得到这种白福庄严相，为众生说法啊，可以为众生啊来演说这个妙法，细闻能受持啊，所有的这个佛法他听见就能受持，思维无量意，他这一想有一个道理，就想到就明白无量的道理，无量的道理又还为一个道理啊，所谓一本散为万书，万书正归一本，说法已无量，他说起来这个佛法呀也无量无边的，实之终实不忘错啊，由开始到讲到最后，他不会啊所讲的他把他忘了啊，讲错了，不会讲错的，以此什么缘故他能有这种的记忆力，有这种的聪明智慧呢，就因为啊他受持法华经的缘故，细知诸法相啊，他完全知道一切的诸法实相，随意识次第，随着这个经意他就知道这个法的次第，达名字语言呢、啊、他通达这个名字和语言的三昧啊，入所知言说呀啊，照着他所角悟所知道的来呀、啊、给众人呢言说，给众人讲解，此人有所说，这一位啊，这个受持法华经这一位的人呢、啊啊，他有所说法，皆是仙佛法，都是仙佛以前的佛所说过的这个道理，所以他现在又把它说一说，以言此法故，也因为啊他演这个妙法的缘故，这种妙法的缘故于众无所谓，在这个大众人多的地方他也无所谓，持法华经者受持这个妙法莲华经这个人呢，一根净照寺，他这个剩一根呢得的清净啊，就像这样似的，像前面所说这个这种的情形，虽未得无漏，虽然他没有得到啊这个无漏，没有证据先有入此相，先呢就得到这种的样子，得到这种的形象这种的情形，世人持此经啊，这一个人受持读诵这个法华经，安住西游地啊，他所安住的这个地方啊也是最胜的地方，最稀有的一个地方啊，为一切众生，他能为一切众生啊欢喜而爱敬啊，谁见着他谁就欢喜啊，又爱护他又恭敬他啊，能以千万种啊，他能用这个千万种啊这个善巧方便的语言譬喻啊来啊讲说这个佛法，分别而说法，他分别的清清楚楚的来说这个佛法，持法华经故，为什么他能分别清清楚楚的讲的那么玄那么妙那么样不可思议，就因为啊他受持读诵这个法华经的缘故